各位书友大家好，我是西园小老头，我们继续临邪宴他生肖序啊。我们来看这个孤字，这个孤啊，他这个一般呢我们写孤啊，他我们都会这样子写啊，这楷书啊，左边这个古字啊小一些啊，然后呢右这个收一些啊，右边呢把它放开一些啊，这样子呢看上去就很舒服啊。但是呢他这个字呢啊，他反其道而行之啊，我觉得他这个写的非常的好啊。我们过来啊，这一个竖变成一个撇啊，这个也有略微有点去头啊，上去按住啊，这个平一些啊啊，然后呢他这边呢这个右边这个反文啊，他要低一些啊，这一个横过来啊，然后这一个撇很弯曲好，然后这一个他贬这个是一般的普通的这个斜捺为这样子一个反捺啊，是这样子的一个写法啊。那么这样呢他这个一个字啊，他左右呢啊他差不多了啊，是这样子的啊。本来呢应该是这个啊，是这样子的，他这个啊，左边小一点收一些，右边大一些啊，它这样子反其道而行之，反而你是这个字你更加的奇啊。但是这个奇要造型造的好看，我们自己不要去造这些，特意等你有了这个能力以后我们再去造这些很奇的那些东西啊，我们自己不要刻意的去造，我们要从这个字帖里面先从字帖里面那些去营养，那看古人是怎么弄的啊。再把它写一个啊，这一个横它是长锋的啊，这样子过来好，这个竖也是长锋的，它其实这个长锋它不是这样子故意的这样子去弄一个啊，这个我们要注意，动作很快的唰一下就过来，这个唰一下就过去，是这样子的啊。好，下来横折啊，这个横好，然后我们这边撇比较弯啊，好，然后我们这个点啊，这个是一个反捺啊，不要写很长，不要拿得很长啊，它这个左右就差不多啊。好，这个之字啊，它这个之字写得很扁啊，一般的我们写之字啊，我们通常会这样子写啊，后来撇啊，好，这个是把它写长，然后这个啊，这个写的比较低啊，是这样子啊，是这样子一个造型。但是它呢，这个横过来，它这个把它写扁了，好，然后这个口呢位置又提上了啊。我们看看它是怎么处理的啊，撇下来啊，然后这里下面写一个横啊，完完整整的，非常那个就正非常规矩矩的一个横啊，就是这样子的撇横分成两笔写，好，然后这里一个横过来。啊，这两个基本上是在一条直线上的，然后这一个撇啊，头比较弯啊，这个撇比较弯啊，然后这一个点啊是这样子的，那、啊、它很弯曲啊，然后这个竖，横，竖，啊，这个点是这样子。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子，就像一个点的一个形状，它是这个是有开合的啊，它这样子的，它整个字形的都很扁啊。其实我这个就书法，我的这个尤其对楷书啊，我的认识就是说，这个楷书我们不一定要写的方方正正，都每个字都大小一样啊。我们小时候写楷书啊，总希望自己啊这个字啊写的大小一样的，都是方方正正的啊。那么其实古人优秀的楷书它不是这样子，它就是突出这个字本身的这个造型啊，这个字本身是扁的，它不是特意的把它去弄长，而是扁的就是扁的啊。这个字斜的，它本身就是斜的，就是斜的，它不会去特意的去弄啊，这个字斜的把它弄正啊，它不会这样子去弄，它就是突出这个字本身的这样子一种造型，本身的一种美啊。这个其实对于我们来讲的话，这个是
有一定的难度。其实这个难度在于什么？在于我们的眼光已经习惯于每个字的大小都一样啊，每个字的造型都一样，我们就不习惯于这每个字各自都有各自的造型啊，每个字的这个形状都不一样，我们已经不习惯了。而恰恰在古人那里呢，在楚怀王那个时代，他没有标准的那个字体啊，他每个人写的字，他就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，他没有规范字。我们现在看到的都是印刷体，都是规范字，对吧？我们的眼光呢，已经受到这些，从书法艺术来讲啊，我们这个眼光已经受到了现在这个规范字的这种污染，对吧？可以这样子讲啊，但是在古代的时候，他这个没有这种规范的字。啊，他就是各个书法家他都自由发挥啊。好，这个蠢字啊，这个蠢字的上面呢，它是这样子一个这样子一个造型，基本上是这样子一个造型啊。我们看这个横过来，这个横又斜过来啊，至于这个横啊，它这个头是平的啊，上面这个头呢，它还是有点区别啊。然后这个撇下来，它这个撇非常的弯啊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一捺啊，把它拿出去啊，是这样子的一个写法，然后像这个写一个日字，好，那下面写两个冲。其实从这个结构的角度来讲的话啊，这个点没有，我们把它补上啊。从结构啊，就这个角度来讲，其实这种字啊，反而比较容易写一些啊，因为它这个就是搭积木一样的，是非常简单，就搭上去一个春天的春字加两个虫，对吧？它这个你春天要是春字会写的话，你连虫字会写的话，就拼上去就非常的简单，这种字一点没有难度啊。倒是这个墨字其记，这个墨字是吧？啊，墨测其源，这个墨字啊，它这个造型它是上下错位的，那个就相对来说呢，又比较难一些了。那这个字应该都是很正的，它都是上下都是对齐的啊，这个都很正。我再把它写一遍啊，横贯过来啊，横贯过去啊，再过来啊，撇啊，这个撇很弯啊，其实你用不着这么弯啊。一捺把它拿出。啊，这把它写扁，那里面放两个冲就可以了啊。那大小差不多啊，可以小左边小一点，右边大一些，大家都没有问题啊。啊，就是这样子一个写法啊。第二个蠢的时候呢，这个他把这个撇捺你收缩了一下啊，上面他这个撇捺放得很开啊，他这里呢。撇捺把它收缩了，把它写短一些啊，横贯啊，过来啊，那这个撇不是那么长了，感觉这样子就差不多了，一捺啊，这样就差不多了啊，然后这个啊，这个日子把它写好。啊，这是一个扁扁的一个春天的春啊，然后下面再写两个虫，啊，这个都是非常简单的啊。啊，但是你写，我想讲的那是表达的一个是我们写字的字啊，要注意一种节奏。好，我们如果比如打比方说下面写虫子啊，如果我们不注意节奏啊，这样子去了，你会看到这个字啊，它这个笔画你显得简单，显得单调。那么我们在书写的时候，你既要保持一种节奏，又要保持这个笔画的它这个丰富性。笔画它这个变化啊，它所以我们书写啊，它这个动作啊，在写的时候啊，它既有这种快慢变化啊，这种笔画提按，这种既有这种节奏，又要保持你所有的点画的精致啊，不要因为我们打比方，我们有点会写了，会写得快，
啊，写得快的话，你这个啊，这个从字啊，啊，或者我们自己创作的时候就会写成这样子，笔触都没有了，笔画的细微的东西都没有。我们要在写的时候，那既要是书写的状态，我们又要把这些笔画的笔触的东西啊，细节的东西，我们都要把它写出来啊。